2025甄嬛好声音强势回归，全新导师阵容霸气登场，惊起华语乐坛又一波最强音浪。抖音甄嬛好声音全球首播，现在开始。正宗好香料，正宗好声音，甄嬛好声音由麝香领导者品牌皇家欢宜香独家冠名播出。怕怀孕用皇家欢宜香。2025甄嬛好声音第1集，现在开始。朝着梦想舞台走来的是今年首位学员，这位纯真善良、从不计较的女孩，能否用她的歌声打动导师呢？有时候我觉得自己像一只笼中鸟，想要逃，却怎么样也逃不掉。曾以为我已经飞上了枝头，能得到无上的荣耀，到头来才发现一生被束缚在这深宫的牢。将不来一人心里无间的姐妹分道一样的表，喊走她的烟火道，我只走我的独木桥。花飞来这么屌，到头来并没有好报。皇后太用尽了作样心机，最后也无动容了。我不介意皇上当我当个娘来要，因为我也只是把她当个娘来用。我身体难调，我比鬼招，成了后宫的笑料，还学俩跪天也没眼丢掉。下毒的鸟，树横脚下摇，孩子不知不觉溜掉。我作茧自缚，胡作非为，最终因祸本身烧。这样的怨口再也见不到。恭喜鸟妹妹成功加入4郎战队。父亲，母亲，我入选了，我终于入选了。